来继续来看天后张惠妹，昨暝继续伫台北的大巨蛋来开演唱会，大卡4万的歌迷是甲现场创甲热泼泼，但是附近新人里甲形容里也是有部分的里民来反映，讲张惠妹唱《三更三暝》这条歌的时阵，都袂输咧地动共款。咱的记者去采访，嘛看到这个水晶的电火一直咧摇害。台北市体育局讲，这对建筑物的安全影响无大，但是确实会造成里面的无爽快，会要求晚上爱甲厝边安打好好势。多顶小弟有感觉，张惠妹伫大巨蛋第二天演唱会，部分的里民反映讲，又搁出现有感的震动。现在的时间呢是晚上8点58分，张惠妹也正在唱3天3夜。我们华视采访团队实际来到了这栋屋子里面，确实可以感觉到有类似震动的感觉，而且呢，屋顶上所挂着的水晶灯也出现了明显的摇晃。台北市中孝东路4段559项的人家厝，离大巨蛋敢若400公尺。演唱会期间，问水晶顶的海电风嘛同款。要安怎？叫阿妹卖唱啊，不要再唱了。演唱会第二天，新人里的连长接到袂少电话，里面反映讲类地动的情形。昨暝8点半左右，住户有感受到地动，差不多有半点钟。益仙路新良里，某民众翕到下海画面。其实早伫演唱会头一天，中孝东路4段559、553项新人里、兴隆里、益仙路这住户，甚至松山文创园区，拢是震度较明显的地区。到第二天，连松山高中附近的民众拢有反映，是讲松山高中离大巨蛋其实已经有800公尺远。应该是一个放射状往外啊！我管你经不经得起唱跳，现在是周边的民访受不了，晚上很惊恐，这个情绪必须受到安抚啊。在未来办理这种大型的活动的部分，会要求场馆单位就是远雄这边或主办单位，我们在宣传的部分来加强宣传，让民众更能够这个了解在什么时间点我们可能会举办这样的活动，那民众可以做好相关的因应，同时呢做好相关一些敦亲睦邻的做法。台北市体育局希望讲，远雄会使多方面的考虑。远雄表示讲，依照客观结果的认证，甲工程检测的数字，巨蛋体育馆结果甲强震数字拢符合规范。若是主管机关对表演的内容形态有建议规范，会搁甲主办方进行研究。未来要有3场演唱会，各单位真正都要赶紧提出相关的对策才好。你好，我是宋彦明。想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紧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